Please, I'm begging you. I have 4 kids. What are you doing? 2025年5月5日周一，25岁的美国男子卡尔文·克鲁因于2022年2月10日残忍杀害了一位4个孩子的母亲，在匹兹堡阿勒格尼县法院被判终身监禁，不得假释。即便如此，他还是有了苟活的机会。而受害者克里斯蒂娜的4个年幼的孩子，却在3年前永远地失去了母亲。38岁的克里斯蒂娜是4个孩子的母亲，为了贴补家用，她利用下班的时间兼职做 Uber 司机来赚取些外快。2022年2月10号的一个晚上，自从一名蒙面的乘客坐进车后，家人从此再也未见到过他的身影。那天晚上，克里斯蒂娜究竟遭遇了什么？欢迎来到谜案森林。圭西位于宾夕法尼亚州阿勒格尼县毗邻匹兹堡，是一个典型的滨州小镇，周围是起伏的丘陵与绿植，溪水穿镇而过，充满着小镇风情。克里斯蒂娜就生活在这里，她来自一个热闹的大家庭，生于1983年3月19日，时年38岁。她性格开朗友善，热爱艺术，擅长手工，喜欢研读圣经。她的一个高中同学称，克里斯蒂娜不仅善良，且非常富有同情心。读书时期，克里斯蒂娜会和独自吃午餐的人坐在一起，或邀请他们过来一同用餐。遇到同学间的霸凌事件，她也会第一个出面阻止。亲友们形容她，无论生活中遇到了什么事，克里斯蒂娜总能面带微笑，积极乐观，她的笑容能照亮身边的每一个人。大学期间，她遇到了未婚夫布兰登，在随后的时光，两人共同养育了4个孩子。克里斯蒂娜是一位非常称职的母亲，为了给孩子们更好的生活，她白天在当地的银行工作，晚上则兼职开 Uber 补贴家用，还在闲暇之余制作并销售她的手工艺品。如此热爱生活又富有爱心的克里斯蒂娜，却在她39岁生日前的1个月，在她努力和未婚夫布兰登筹备婚礼之际，遭遇了一场灭顶之灾，也给家人带来了无以挽回的悲痛。2022年2月10号晚上9点左右，克里斯蒂娜如往常一样，在开车之前给布兰登打了一个电话，却也是他生前最后一通电话。挂断电话后不久，他接到了一名叫塔纳亚的乘客订单，目的地为匹兹堡附近的彭希尔斯区。热爱生活的克里斯蒂娜没有料到，这是他当晚的第1单，也是最后一单。家里这边，布兰登因整晚没有收到克里斯蒂娜的信息而焦急万分，他数次拨去电话，手机始终是关机状态。无奈之下，布兰登向医院的急诊室、少儿监狱和法医办公室均拨打了电话。无果后，他又联系了银行以及 Uber 公司，但公司拒绝透露任何个人信息。布兰登最终选择了报警，并向当地警方提交了失踪人口报告。警方通过 Uber 公司的记录调查得知，克里斯蒂娜最后一单始于2月10日晚9点多，是从布林顿大道出发。警方还通过车牌识别系统追踪到克里斯蒂娜驾驶的车辆与布兰登提供的信息一样，是一辆2018款的深灰色森特拉，他曾开着这辆车子经过多个街区。圭西一家药店的监控摄像头也拍到了这辆车经过的画面，当时正前往皮特凯恩。警方通过分析车牌读取记录，得以还原出他的行驶路线，也推断出他最后的活动时间。但不到半个小时后，克里斯蒂娜的车子就消失在了茫茫的夜色里。警方随后接到了一名铁路工人的报警电话，他称在附近的高速公路上发现了一个手机，屏幕已碎裂，套着粉色的手机壳。经查验，正是克里斯蒂娜的。这对调查人员提取手机数据至关重要，数据揭示凶手曾多次试图访问银行转账应用，抢劫钱财很可能就是重要动机。经过搜查，克里斯蒂娜的深灰色日产森特拉车子在皮特凯恩的第4街被发现，距离克里斯蒂娜接载乘客的地点仅有几个街区。车门未锁，行车记录仪不翼而飞，克里斯蒂娜也不见踪影，但车内留有她的钱包。布兰登预感到了一丝不祥，因为他知道克里斯蒂娜从不会把钱包遗留在车里。尽管如此，他仍心存希冀，在 Facebook 上发文请求目击者帮忙寻找线索，希望克里斯蒂娜能平安归来。然而在找到车子后，仅仅过去了3个小时，也即2022年2月12日中午，噩耗就传来了。
一名亚马逊司机在送货途中，在莫农加希拉河旁的小溪对岸，距离道路约40英尺的树林中发现了一具尸体。他戴着口罩，面部朝下倒卧在地，后脑勺有明显的枪伤。经证实，正是失踪不久的克里斯蒂娜。法医鉴定，克里斯蒂娜是被拖入树林遭遇不幸，致命伤就是后脑勺上的伤口。现场发现一枚9毫米弹壳。案件正式升级为凶杀案调查。警方通过地毯式的搜索，调查了所有相关地点。在2月16日，距离发现车子仅 0.1 英里外，约160米的地方，终于找到了关键证据，即丢失的行车记录仪。里面的 SD 卡完好无损，记录下了克里斯蒂娜生前最后时刻的骇人画面。调查人员随后锁定了这名乘客，画面中的蒙面男子名为卡尔文，这年22岁。案发前，卡尔文用女友的手机叫了 Uber， 是以订单上的名字是女友塔纳亚。警方随后通过调查，比对了卡尔文乘车的时间和地点，以及沿途所有的监控视频，还有他乘车前后与女友的通话记录，先排除了其女友的涉案嫌疑。时间退回到2022年2月10日，也即案发当晚9点左右，克里斯蒂娜与布兰登打完电话后不久，就在皮特凯恩街的布林顿大道接到了卡尔文。他当时穿着深色连帽衫，蒙着脸面，只露着一双眼睛。根据行车记录仪的监控画面显示，当时克里斯蒂娜似乎并未察觉到什么异常，她还友好地朝对方打了声招呼。 Hi, Fortunea. How are you today? 一切看起来都挺正常，然而时间仅仅过去了大约10分钟后，可以看到卡尔文刚上车时坐在了副驾驶的后座，然后他慢慢靠近，突然掏出一把枪抵住克里斯蒂娜的后脑勺。克里斯蒂娜伸手触碰了一下，才感知到是危险的东西。她有些不可置信，接下来苦苦哀求道：求求你了，我有4个孩子。卡尔文不为所动，冷漠回应他也有家庭，并命令克里斯蒂娜好好开车。随后他拿走克里斯蒂娜的手机，并关掉了行车记录仪，画面就此中断。事发2天后，克里斯蒂娜的遗体就在门罗维尔的一处树林中被发现。而作为克里斯蒂娜生前最后见过的人，卡尔文立即被警方列为头号嫌疑人，并于2022年2月17日正式逮捕了卡尔文。即便证据确凿，在审讯过程中，卡尔文仍坚称与克里斯蒂娜的死毫无关系。他声称行程一切正常，克里斯蒂娜当时看起来情绪很好，并称他在目的地匹兹堡附近的彭希尔斯区下车后，去旧地址取邮件，随后从威尔金斯堡车站乘公交回到了位于皮特凯恩女友的家。他的谎言当即被警员戳破，按他所说，他在事发当晚所乘坐的公交线路根本未在该站停靠。警方同时查看了维尔金斯堡车站的所有监控录像，也未见到他的身影。而卡尔文的女友随后向警方透露，他的一把9毫米口径手枪近期失窃，这与作案凶器型号一致。至此，所有证据确凿无疑。卡尔文面临谋杀与篡改证据等多项指控。警方在调查中还发现，卡尔文自幼就劣迹斑斑，14岁时就因抢劫等多项罪名入狱，近期还因购枪时伪造记录被通缉。卡尔文随后被关押在阿勒格尼县监狱，历时3年有余。卡尔文的审判于2025年2月3日正式开庭，他被指控犯有1级谋杀、抢劫、绑架、篡改证据等。宾夕法尼亚州目前仍然保留死刑，但在审判过程中，克里斯蒂娜的家人称，尽管卡尔文的所作所为不可原谅，但他们基于克里斯蒂娜的宗教信仰与怜悯，选择了宽恕，请求不要判处死刑。2025年5月5日，时年25岁的卡尔文·克鲁被判处终身监禁，不得假释。同时，他还因绑架和抢劫罪被判处13至26年监禁，但他并未出席在匹兹堡阿勒格尼县法院举行的庭审宣判。布兰登在声明中愤怒抨击卡尔文施诺夫，指责他连出席庭审的勇气都没有。布兰登希望卡尔文能在监狱里腐烂致死，而卡尔文竟坚称自己无罪，并计划对判决提出上诉。卡尔文的律师还告诉法官，卡尔文有一个非常不幸的童年，成长过程中他又被社会边缘化，智力和社交能力均存在障碍等等。
但这些都不是他可以随意结束一个人生命的借口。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欢迎留下您的意见。我是宁子，感谢支持订阅，我们下期见。